我去！啊！哦！现在中午的12点，一出发就开始在刮风了。但是现在的风刮得很小啊，可能下午3、4点的时候，那风比较大吧。这边刮风就会起沙尘，根本就走不了啊。所以我现在必须抓紧时间多走点路。219中国最美边境风景道，那前面就是喀瓦昆仑山啊，特别壮观。前面是康熙瓦前线的作战旧址，那些房子都是。这上面就是康熙瓦烈士陵园，这条路啊修得挺好的。陵园修缮中，请前往临时祭奠处祭奠。里面还在修缮，马上开始翻越康熙瓦打板了。我去！啊！哇！我的妈呀！我好累啊！这路上风太大了，应该开到山顶了。终于到顶了，康熙瓦打板，海拔4269米。我已经累得不行了，休息一下。这座山海拔不高，但是风特别大呀。从下面那个站前遗址到这山上面差不多有10公里，一路推下来的，根本骑不了，全程缓上坡，风大的吓死人。我跟自行车差不多200多斤，我有时候都压不住啊，太累了。休息一下，准备下山了。还好这上面不冷啊。好了，准备下山了。现在距离30里营房还有60公里，今天肯定是到不了那里了，只能到山下找露营地了。下山，不知道这下面风大不大。这下山风也大呀，下山还要踩，我去！我终于在天黑之前找到地方住了。这里还是个蓄电房啊，这里的门可以打开。
刚刚把自行车推进来，看一下，这里面有点吵啊。我今天实在太累了，外面风现在特别大，我现在一点力气都没有了。刚刚啃了一点泡面，有点饿，等下休息一下，就把东西卸了。饿了吃什么都是香的。